Hello，你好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你们叫我阿刁吧。今年几岁41岁。请问你还没有喝细胞止饮水之前，是身体有什么问题的吗？咳嗽2、3年。何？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。那么有寻找什么医疗的方法吗？有啊，蛮多一下，西医、中医是有。有没有改善呢？没有吧？你你一天是喝多少的细胞止饮水？喝了多久？我喝了大概1个月吧，2个double杯的水。那你喝了细胞止饮水过后有什么改善吗？咳嗽慢慢减少。感谢咯，感恩。我也很谢谢你愿意做这个见证，我们在帮助更多的需要的。对，谢谢你愿意跟我们分享，谢谢。